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本期视频啊！本期视频我们一起来看一个键盘的升级配件啊，就是这个增高中框。说白了就是一个亚克力片啊，夹在这个上盖和底壳中间，就可以增加键盘的内部空间了。目前的话，淘宝店铺只有这个酷创者007，还有 Keychron Q1 或者金噪的增高中框啊。什么店铺的话我就不说了，并没有这个恰饭的嫌疑啊。需要的话就单独私聊问我吧。最大的3个作用就是减少漏轴，还有一个是减少上下壳的金属共振，还有一个就是增加键盘内部面积啊。喜欢弹软的人的话，就可以加多几块垫片进去，就会显得键盘更加软。这个就看自己的喜好了。装配的方式也很简单，拆掉下盖之后，对准这个孔位就可以直接安装上去了。说白了就是拧个螺丝的功夫啊。我买的是这个白色的垫片啊，也有一个透明的磨砂版本，是有2种可以选的。磨砂的版本的话，如果你没有贴 PCB 背面的美纹纸的话，应该是可以从侧面透光的。装上去之后的这个键盘，起码漏轴改善的还是比较明显的，因为我的垫片是放了2层的，所以说整个轴体就会显得比较高啊。之前是漏轴是比较明显的。装上去之后的话，把这个上盖的空间给往上移了一部分，最后的一个对比效果就稍微放一下吧。因为本期视频差不多就这样了。